锅里烧油，炸香蒜和小米辣、花椒面，再倒入蚝油，再加入切好的肉片，加入这个叫不上名了，加入少量的白糖、鲜盐、鸡精。锅里烧油，先炒香麻辣香锅底料，加入小米辣、胡萝卜、蒜末，倒入焯好的鱿鱼，加蚝油，加入芝麻、孜然、辣椒粉，加入白糖、花椒面、鸡精、盐，盐少加一点。Yeah, what a man! I'm Chinese hip hop go one two one two 你的神话。今天嘻哈范儿了啊，简单炒俩菜儿，开灶。炒这叫什么豆来着？记不住名。鱿鱼，鱿鱼多搅一会儿。